我叫霍尔西蒂汉，是一名舞蹈演员。9年前从土木术科来到了这里，我最大的收获是在这里找到了自己最喜欢的工作，而且遇到了心目中的白马王子。他在工作上是我的同事，我们舞台上一块儿跳舞，台下相互学习，共同努力。累不累？不累，你累吗？累，已经习惯了，已经。这样那个转的可以吗？转的时候还可以。我在这里上班已经2年多了，现在每个月能有4000多块钱的收入。他在生活中也更是我的白马王子，在我们工作之余一块儿逛街，分享喜悦，一同畅想未来生活的美好。